就不会问话，我要哭了。现在日常都在拍那些东西是吧？发后脑袋啊！通宵，然后就发疯越来越大，头越来越秃。今天忘记突发一些粉，因为没想到你要拍我，然后就造成了这个结局。哎呀，我的妆已经掉的差不多，嘴巴也没了，然后还上火了，别了，真的。好，继续你的工作吧。好的。你们。真的笑不活了，我要在这工作了，你别在这里拍我，真的是救命！真的，我现在就妆已经掉没了，姐姐，真的，就还是有包袱的，我还是要把我包袱，就只看着缝隙吧，嗯，反正就拍一点点就好了，别掉。好，你非常好，很优秀，谢谢。OK， 我觉得挺好看的，也不知道好看在哪，一点都不好看。画画技术越来越差了，我跟你讲。OK， 我不知道，我更好笑，我跟你说。